上地捞搁那去。今天有风，这风大，正好搁那全挂甲。没风就完了，干不了。没风可地撵老累了，撵不起。看见，这风把这个草全刮到这儿夹来了。有的粉丝说：“你这草搁地里咋整啊？扒完了压到泥里呢，就压不进去的，就飘到这儿来了。完了，刚那个东西给它捞出去，就完事了。就这活儿。”捞完了，基本上完事了。以后就是哪块有哪块再溜一溜，找一找就完事了。就这么地儿，捞搁那还比较快的。有风天干啥都快，这有搁那这刮一堆来了。看这个草，没风天是干不了这活。大家要可地撵，成的累挺了。点排骨吃吧，弄点排骨。干活累了就得整点肉吃，要是不抗饿。吃排骨，这是肉，这不是排骨。这个是排骨。打了吧。两放，点糖，豆角下里头炖一会儿。排骨炖豆角，买两个鸭头吃。四样菜。排骨。吃吧，排骨对角。吃点对角会更好。不搁点小香菜，我感觉吃着不得劲。那有排骨吃排骨，非得吃那玩意儿。No，该吃排骨。吃什么排骨？我好不容易掉进去，我高兴高兴。你给往里包排骨？这玩意儿多狠，妥。范某，
就是三姑家那个大棚里，单独扣个棚子，大棚，整点，把那叶拿来，大姑奶奶送来的。我大快来了。嗯，我也来块排骨，饿了，搁到地干活好饿呀。水细了。嗯，帅气。挺香，饿了吃啥都香。那是吃糠甜卤蜜呀。早上吃面并不咸是吧？这可是我给你手炉的。这天是爹娘好吃的。一顿不吃肉，浑身难受。我不难受。我儿子多吃点。对，女人这现在需要补，女人才需要长点肉。说人家别在这炕趴着，我这恁这大腿，全是肌肉，全是肌肉。你看他瘦，蹦蹦的。健康。他跟我那啥，在给我展示，说他把胳膊靠给我说瞅我吧，这肉。啥肉？肌肉啊，那什么，这样的。结果你那是瘦出来的肌肉，你那是肌肉吗？瘦出来的。你看老爸才是肌肉呢。人家都是肌肉，就我是肥肉，是不？回答正确。这一口好像有点啥不够味儿，再送我一口饭。送你妈一口。还得送呢。咱们再来点。没有，我感觉这饭包太那啥了。你多鲜你啊！行，一口也送，2口也送。多烫一口。哎，我做饭啦，我再弄块排骨就完事儿了呗。行。我先送出一口饭，多吃一块排骨。